好，那我们接下来讲我们最后的作业啊，就是我们要把我们上次画的加持器还有转盘结合起来，所以我们现在会把我们负责上架的总成把它完成。那完成完之后，我们接下来进行主力的工作哦。那我们首先看一下我们今天要画的图哦。那我们会把这一个负责上架的机构完成。那所有的工作都完成之后呢，就把我们这一次那个作业里面的球跟球架还有障碍物拿出来啊。那为什么要拿出来呢？就是我们要用模拟的方式去确认我们的动作有没有符合我们的预期。比如它最下面的时候，它可不可以夹直到你的球哦？然后它往上抬高的时候，它能不能比这一个障碍物还高？那我们就透过这样的截图方式去确认你的作业是否完成哦。那如果你的作业都完成了，在沙粒 Edge 右下角有一个录影的功能，你可以把它点开来哦。它录影的区域可以选择这一个视窗区哦，就这一个部分啊。那你把这个机构做完的话，你要加上自己的麦克风，你就可以完成一个关于影片的学习历程哦。那我们在传传学习历程的时候，影片也是可以上传的哦。那要不然的话，你也可以用截图的方式。那截图的方式上次应该有讲过，就是 Windows Shift 加 S， 然后你就可以截图哦，举升起来的哦，或者是呢，你再要选取拖曳，然后是在向下的你夹球的状态。那这两个你就可以进行所谓的截图工作哦，就可以作弊，对，就做一个简单的动态模拟的工作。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画的部分哦。那我们把不要画的先把它的打勾取消掉，哦，球架、加持器、转盘都先拿掉。待会我们要完成的部分就是大概是这个样子哦，就是这个样子。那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画。首先呢，我们先开启一个新的主力键，然后把针筒哦，先把针筒拿出来。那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把针筒拿出来，那我们班是9班，所以我们到109去机械手臂公用零件，先把针筒拿出来。那针筒拿出来之后呢，再到上一页把水管夹拿出来。那先把它拿出来，原因有一个，就是我们希望在画图的时候会有一个比例尺的那个对照物可以用啊。那我们大部分都用针筒，因为我们画的物体大部分不会比针筒的长度超过2到3倍。那比较细腻的尺寸，我们就透过在模拟的过程里面去做最后的尺寸的确认工作。那首先我们先来画我们的这一个部分哦，就斜杆的这个部分哦。那首先我们来先画斜杆。那这个时候啊，我们先把它存档起来。哦，那这个总成呢是负责那一个上下的，所以我们放在这边，那我们可以取名叫上下总成，或是举升总成都可以，这是可以取一个名字，它负责上下的总成。那存档起来的时候，在主力键的状态是不能画图的，所以我们要再点选原位建立零件，然后按确定打勾。这个阶段呢，它会要你存一个零件档，就是我们要画一个斜杆的，然后这个立杆就立起来的这个杆子，存档。好，那这个立杆呢，我们就会到同步零件去，这个时候我就可以画立杆的部分。好，那我们用前视图来画它，然后用中间去拖曳去做缩放的动作，然后我们是用线条去画它就好了。大概我们第一件事先锁平面，那我们锁住的平面是 SZ 的这个面，因为它是立起来的哈，所以我们就用 SZ 的这个平面，从原点出发。那我画出一个大概的尺寸啊，那因为我们等一下 Ctrl H 针对它缩放一点。那我们刚才有讲过，我们希望透过那个这个针筒的比例大小去画出我们要的尺寸。那我们大概需要，我们用输入的好了，270，大概是针筒的2到3倍。那好了之后呢，画出我大概需要的，因为现在在画的过程，好，大概是这样子，然后画出我要的位置，回到原点。好，那接下来我们把这一个拉出一点厚度，
我们拉出3mm。好，那这一个就是我们待会的这一个立杆的部分啊。那待会我们就可以试着把水管固定环把它组装上去，然后把它打叉。那现在我们就把水管固定环组装上去。那组装上去的时候，我们就用阻力的关系去建立它。首先，我们用配对，我们就让这个面它能贴齐这个面，然后接下来用平面对齐的工作，把这两个能够贴平在这一个位置，然后这个位置刚好是相反嘛，因为我们希望放在内侧，不是在外侧，所以我用翻转，它大概的位置是在这边，然后这边应该刚好配对的时候，这个位置刚好是相反啊，没关系，反正我们等一下可以再用拖移的方式再重置一次啊。好，那我们大概决定一下我们的水管固定环要放的位置啊。那假设我们要放在这边，然后因为我们刚刚的位置有点错了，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一个阻力关系把它拿掉哈。这个时候我们就我知道刚才选错这个，我们应该是用平面对齐哈，所以我们把其中一个删掉，我们重新把这些关系再拿掉。我们用配对已经完成，用平面对齐。我们希望这个面贴起这个面，它贴起给它，好，那大概如果是这个位置的话，如果你要调整的话，就可以再调整。那当然，最终的距离呢是由谁来决定？最终的距离是我们在模拟的时候看我们的针筒放在哪里比较适合。那我们现在只是大致上按照我们上一次做的那一个快速圆形的位置去把它绘制出来。那在最后面的设计的时候，在模拟再确定一下你的尺寸是否正确。那我们可以用选定式移动。拖移到你要的位置，因为它的方向可能会让它跑掉，那没关系，反正我们等一下再用阻力的方式让它阻力回去就好。好，假设我要放在这个位置，那我只在下面一点点都可以哈。那接下来呢，看你要不要再阻力它，或者直接在这个位置也可以了。那我希望能够对齐，所以我会把这个面先拼接到这个面。然后再来，对，翻转，好。然后大概在这个地方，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来做挖洞了。先把这一个，因为它只有两个面的配对关系啊，它还是会移动，所以我们要先把洞把它挖出来。所以我们用选取工具去点编辑，把两个洞挖出来，然后在立杆的这边把洞挖出来。所以我们用投影到草图，选择要挖洞的平面，按 F3， 按完 F3 之后，这个选项原则上是内定的这个就好了。然后选项这个两个，那以往我们都是可以一个一个去拉它。那如果你说老师有没有比较好的方法？当然有，我们可以用选取工具选它之后，在选的过程加注按住 Shift， 两个，你看一个箭头，然后两个，然后我可以直接拖一箭头往下拉，就一次可以画两个洞。好，那我们接下来针对这个洞呢，把它建立所谓的阻力关系。好，那就好了。那接下来呢，我们把针筒要阻力过来。然后在阻力过来的时候呢，我们要注意一下，这个针筒在阻力的时候啊，如果我选取针筒，你会看它有一个固定的符号啊。那因为针筒不能让它固定，我们这里面希望它固定的是这个立杆那针筒会被我们移动，所以我们要把针筒的固定关系拿掉然后接下来呢，我要对这一个立杆的部分做固定。我要固定起来，它就不会移动了。待会所有人都以它为原点开始来画它。好，接下来轴对齐。好，那这个位置刚好跟我们期待的刚好是相反，所以我们要翻转它，让它转过来。好，那好了。
接下来呢，我们要让这一个针筒跟这个水管固定行有一定的间距，所以我们用配对这一个功能。当它出来的时候，我们选取固定的距离啊，我们选15 mm， 让这个配对的针筒跟水管固定行是15 mm。好，那好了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希望这个推杆跟这一个立杆是保持平行，所以我们用刚才的配对关系。注意这一个选项，我们把它改成浮动的哦，让它能够平行，但是它的距离是浮动，按照它真实的约束关系去建立起来它们的关系。好，那这个好了之后呢，就符合我们第一个需要的哈。那至于这个尺寸，待会我们还可以再微调，我们就大致把它的相对关系先画出来。那接下来我们需要一个斜杆，我们需要一个斜杆啊，就斜的这一支杆子。那一样在这个状态去画它哈。那我们用原位建议零件，然后确定打勾。那我们选择斜杆的部分。那斜杆好了之后呢，接下来我们用第二种画法，用2点间力矩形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这一个比例在这边了，所以我们可以直接拖移出我们大概要的距离那拉出来之后呢，再选尺寸，我们可以让它选的比较，符合我们预期的。我们可以用 key in 的，或是先拉起来，然后再用智慧尺寸去拉它。比如说我们用整数的，我给它选280 Enter， 然后这里的尺寸我们不需要那么大，就再显示好了。这里面改成30 Enter， 然后我们现在可以挖2个洞。那挖洞的时候，我们中心点先做锁点动作，再拖移过来，然后3 mm。那这个时候我们智慧尺寸定起来，让它跟边界可以保持一定的距离，我们改成15。然后我们要做对称的话，我们可以选择近摄这个功能。那这一个可以按照中心点近摄过去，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把它拉起来，3 mm。Enter， 好，这个洞好像我们刚才画的时候应该是画错，应该没那么大吧，所以重新画3 mm， 这边也一样，重新给它画一下3 mm。好，在画的时候呢，待会我们在变的时候，我们希望这一个洞，说错了，这个斜杆这边不需要有洞。这个洞是多余的，画错了。我只需要这边有洞就好了，这边不需要有洞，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删掉。删掉的话，只要点选这个物件，按 Delete 就好了，就把它删掉就可以了。好，那这边有一个洞之后，我们就把它关掉。好，接下来我们这一个立杆这边也需要一个洞所以我们一样在这边用编辑，原位编辑，然后画出一个洞3 mm， 锁平面。它可能锁错地方了，我们再重锁一下，把 F3 按掉。这一个好，一样一个3 mm 的洞，然后把它拖移开了。那在画的时候，你会发现斜杆会变反白掉，有点透明掉，它只是让你对应用的。你在做动作的时候，其实不会画到它，不用紧张。然后关掉。接下来我们就把它做阻力的关系，轴对齐，然后再来配对，就是这个面我们需要跟外围相贴。好，那在前视图。那接下来呢，我们再回过来这边看一下，斜杆跟针筒这边它会有一个连杆，你不可以直接帮针筒跟连杆连在一起了，它就没有办法转动了，它转动不起来，所以我们要画一根连杆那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先画一个原位建立零件，确定。那我们要画一个连杆，那画连杆，我们先帮它取一个名字，连杆。好，那我们用第3种画法，3点建立矩形。那你可以先画出你大概需要的宽度，再拉出一个长度。那这个时候就需要画2个洞了，
所以我们就可以来画两个洞。先让它锁入中心点，拖移开来3 mm Enter， 然后近色选它，然后选近色的两个中心点，那就好了。那我们就可以拉出一个厚度。那当然这都是大约按照我们视觉上的尺寸去画出它。那待会我们还可以再做微调啊，但因为我希望它跟边界这里是固定的，所以你要干嘛？你要上一个锁头，固定起来。我让它到边界的这个距离是固定起来，上锁头之后它变成红色的，它就会固定起来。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我先把这个同时做完。我们让你看一下红色跟绿色、蓝色的差异。比如像红色，我拖移这边，我让它变长，它的洞会跟着移动，有没有？可是当你是蓝色的时候，它就不会了，它只会固定在那边，然后我的数字会联动，会增长，所以这个就是有上锁跟没上锁的差别。所以建议，如果你要让它边界是固定的，记得要把它上出锁头。好，那我们再把它关掉。那接下来呢，在斜杆这边呢，我们就可以画一个洞，按滑鼠右键点选编辑，那一样。选择圆的工具，按 F3锁平面，在大概的位置，我们要挖洞的位置，挖一个3 mm 的洞，然后我们再给它做镂空。先选它，没有选好，镂空。好，再退出同步零件的状态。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画轴对齐。好，因为它们有阻力关系，它们就会把它阻力起来，好，它就按照它的洞去移动，然后接下来就配对，就像这个面配对到这个面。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当然我们就可以先到前视图来稍微摆动一下我们的组件。好，我们大概要画的最主要的机构已经完成了。好，那我们先第一件事要提醒同学，就是我们的针筒你要把它变成它是一个可动的移动件，所以这边要把它变可调阻力件，然后接下来拖移元件确定，那我就可以拖移它。大家可以知道我们的这一个上臂上下的移动符合我们的预期哦，所以就是下面下到这个地方，然后上面可以再往上，哦，可以上到一个多高哦，就由这里可以看出来。那可是呢，如果在移动的过程你发现说，没有符合你的预期，你就可以试着去移动你的洞哦。比如说，我们来这边按编辑，你可以调整这个洞的位置。当你有调整它的话，因为我有阻力在，所以它们就阻力关系会存在，它们的彼此的距离就会改变。好，那我们再来拖移一次看看。像这样就不行了，它反而错了，移太过去了，所以这个洞在移动的时候啊，在模拟的时候，你就可以取出你所需要的洞比较适合的。好，那如果你觉得它长度不够，你要用编辑去移动这里的尺寸哦，比如说你可以变长一点点，或变短一点点，诸如此类的。就是用你实际的需求去做。好，那完成了之后啊，因为它是两边的，我们就可以把另外两个东西拉出来，就是立杆，然后斜杆，拉出来。好，那我们接下来先立杆先组装。立杆的组装呢，我们用这一个平面贴起的效果去做它，因为它们两个平面是一致的，这个面就会跟这个面是对齐的，然后接下来这个面会跟这个面对齐。好，接下来画到不到人的时候啊，就可以再回到这一个房子按一下，然后就回到我们的原点。接下来呢，我希望这个两个面保持一定的距离，所以我可以用这一个配对。然后给它一个尺寸，比如说我希望它25 mm 宽，
这里跟这里，它们两个就是25 mm 的宽，有没有看到？好，那如果你觉得太大，你可以再调整哈，要看你自己的需求。然后接下来把这一个再做阻力。对，好，那我们大概的形状就这样子，就是阻力键的地方大概是这样子。待会我们会再把 L 型的部分把它操作做阻力上去，所以我们 L 型板这样把它叫出来。我们等一下立起来的立架会需要4个 L 型板，我们就把4个 L 型板叫出来。好，那我们先拿这个比较远的这一个，把它做阻力。这一面，先贴这一面，贴起之后，它的下半部我们用平面对齐，对齐它，要锁好这一面。那好了之后呢，它离得有点远，你们看，离得非常的远，所以我们用选取之后呢，移动它，移动到我们大概要的位置，假设是这个位置。好，第一个完成，那我们就可以再拉第二个，一样，这一面，对，这一个面，然后平面对齐，然后前视图转一下，然后选定式移动，再拉过来。好，那我们就大概。这两个东西固定的位置，你可以用去决定你要让它们是定位在什么地方哈。好，在画好之后呢，现在我们就可以挖洞，我们现在可以挖洞哈。那我们就现在用滑鼠右键点选编辑，我们要把这一个力感的部分洞先把它画出来。那我们选择的是投影到草图，按 F3 选择洞。好，这样4个洞，选取工序，选好按数 Shift， 同时点4个洞。然后往下拖移开来，看可能说错了，再重来一次。要出现箭头的时候才选，不是主要线。所以再重选一次，然后拖移开来，好，它就同时拉。那拉的时候你会发现，另外那个也一样，就同时拉完动。那为什么？因为它们是同一件，所以你只要对这一个零件做工作，另外这个洞也会同时帮你处理好。所以我们再把这个其他的东西把它处理起来。加配对这一面，配对这一面，好，再来这一个，一样，我先让它配对起来，给它轴对齐，好，那这几个，那刚才这边虽然画好，但是我们的阻力关系没做，所以一样要把它做起来。配对，不然我们做在哇，这样子我真的选不到那一个面，那我先用这个配对好了。好。但是这个有时候它会造成其他在我们在做模拟的时候还是会有问题，所以如果遇到问题的话，我们再来想办法让这一个跟这个面它的配对关系会成立起来。那我们先把这个样子做出来，然后把它储存起来，就是我们的上下总成，就是我们的刚才要做的上下总成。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把另外2个夹持器还有左右旋转的把它叫出来。所以我们可以选取这边
点这一个应用程式按钮，然后新建。因为我们现在接下来主力件是包含这个模型的，所以我会选择这一个，先把它开起来，然后范本就按确定，然后关闭原来的这一个，好，那就会出现原来的会被关掉，然后开启一个新的。那这个要存在哪里呢？我们要把它储存在总层里面。我们机器手边里面会有一个总层，就是所有零件都会由它来组装。所以当我们画完3个零件之后啊，个别画完之后，我已经储存了。等一下，名字怎么错掉？另新，等一下，另存新档，另存新档。我已经有储存了，上次不对，总层。要总层储存，好，这是总层的，在这边呢，在这边没有，那是另外一个旧的。好，那我们就现在把我们刚才之前画好的课程里面画好了，把它叫出来。比如说左右的，左右都是底盘叫出来，然后再上一页，夹取的叫出来。那我们现在开始组装，把这3个零件，看哪一个同学负责要组装的，就要开一个新的主力建档，把它组装起来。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把这一个底盘啊，把它组装上去。然后这3个零件里面，我们希望以底盘为主所以我们先把上下的这一个，它会有一个固定的这个，先把它拿掉，删除掉。我们希望以这个底盘为主所以我们首先先把底盘的中心点。先跟它做阻力，所以我先选底盘的轴对齐，它跟力轴对齐，和它的力轴对齐，然后它的配对，它的下面会跟 SY 平面对齐，好。那接下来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组立我们其他的零件。那我们首先来画这一个上下的这个部分我们先把它配对起来，先把它组立起来。它的这一个会组立在它的上面，然后我们就可以到这边，因为它已经移送上来了。那我们可以用选定式移动。那不对，现在是选到。我们要选上下的这一个，先移动到你要的位置，然后往前一点，大概是这个位置。然后你说老师我这样约略到中心点，这样可以吗？当然也可以如果你要更精准的话，我们当然是透过阻力关系去做它。那在阻力关系里面有一个做法叫做中心平面。那一个看一下动画。那代表说2个物体我可以透过2个面去做对应，它们的中心点就会一致然后这个选项进来的时候，记得你要选取双面因为我要对2个面，所以假设我以这2个物体的双面去对齐下面的底盘，要选好是这一个，然后它们2个的中心点就会对齐了，就会对齐了。那至于前后要不要就看你自己那我是觉得应该是不需要我们只要让它这一个是有对齐就可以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对这一个部分做调整，因为它有突出，我们在画的时候它是没有出现的，所以我们可以用原位编辑，用选取工具，然后选择编辑。那在编辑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画新的一个线条，记得锁平面，然后把多余的点到点选起来，然后选取工具把这一个把它拉开，让它能够完全在这个里面那后面这边你觉得它会卡到它那对我们的结构大小是没有影响的，所以我就可以把它缩小，往内缩。那缩的时候，你看上面的洞会不会受影响？不会的话，就选择这样子，进来，大概样子是这样子。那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微调，大概是这样。那当然细部的话，你要让它画得更好，我们可以个别再画。那我们现在先以一部
干扰结构为主去画它。那接下来我们来对这一个夹持器的阻力进行。然后我们先选取配对，这个面配对在这个地方，好，然后接下来呢对齐，一面对齐，那我们希望这里的前面这一个能够对齐这个地方，好，然后我希望它给它一点点尺寸，哦，假设我给它20 mm， 然后接下来对这一个点一下，有没有？对这个位置，然后按 Enter 选取，然后接下来我们就用刚才那一招啊，中心平面，哦，让两个物体的中心点的一致，选选这一个面，这个面跟这里，跟这里，好，让它中心点是相称的。好，那我们再做一次储存，因为已经组装了大概样子出来了，接下来就是要做微调哦，这个微调就需要花一点时间了。那我们都透过我们阻力的过程里面所建立的条件去调整它，比如说我希望夹持器在下面一点哦，所以我可以选它，然后选择这边夹持器的尺寸，你把它点开来，哦，它会出现这个尺寸，我可以调整它，比如说给它正的是往上，然后如果改成负的话，给它负40 Enter， 它就会往前移动，哦，然后按选取，哦，有没有？这样就符合我们上面这一个大概的尺寸哦，就跟它比较类似一点。好，接下来我们就要做模拟哦，最重要的是模拟的动作。那我们总共有3个零件啊，上下转盘跟夹取的这一个总成。所以我们每次在做模拟的时候啊，让其他东西是固定的哦。比如说我现在做上下，你就先点选滑选右键，点取转盘总成。这边它是固定的哦，它都是固定的，你一定要让它在固定的状态去做它哦，不可以大家都可以动。那我们的上下这边呢，我们就要表示什么？它是可调的啊。那记得它可调的话，我们是针筒可调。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试一下我们的上下，选取零件，然后确定，然后点这里，让它上下。好，然后我们要先重设，为什么？你在移动的时候看到这边有在动，为什么？我们刚才画完了，忘记把洞放上去，所以我们回过头来把这里做一下，刚才忘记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们要用编辑。那这里你就知道，在模拟的时候，其实它是有意义的，哪些没有组装起来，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到，不是它不会发现这件事情，因为你没有它的阻力关系的话，就会发现这件事情。好，那投影到草图，选择要去的面，然后确定把洞选起来，然后这边也是4个洞。好，接下来用选取工具，那假设按 Shift， 然后箭头往下。刚才是没有选好。如果选好的话，刚才可能我在选的时候没有注意到哪里做错。如果你选好的话，同时会拉下去。你再做一次，按 Shift， 好，然后把它往下，好，2个洞就成立了。这也是一样，点它。好，接下来就是退出来，洞已经画好了，那我们要建立阻力关系，然后另外一边再给它注意一下，不用全部啊，因为3个洞基本上它们的相对关系就应该是足够了。好，再回到前视图，然后再拖移元件确定，再来看一下有没有它的这一个距离就可以符合我们的期待。当然这超过了，这已经超过了，所以要注意一下哈。这个洞的位置要调整，要注意一下。那如果我把它重设一下，因为刚才可能拉过斗了哦，当然没有办法完成我们的其他动作的时候，你可能就要恢复上一个动作，重新来做一次测试。那我们再看一下，假设我的
这一个上下完成了，那我的夹取呢，我要做夹取的试验的时候，我就把上下这边按选取工具上下，你要干嘛呢？我要把它变成固定键，那我就到夹取这边按成启动，它变成可调阻力键，然后选取我的针头，按滑鼠2键点选可调阻力键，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再去用拖移沿卷去确定它，好，去确定它这个移动有没有符合你的需求。当然，在移动的时候，现在已经撞到了啊，或者是你不需要这样子的话，你可以再做动位的虚部调整。好，那我们这一个作业大概就是完成到这一个部分了。那最后再跟同学讲一个功能，就是我们都是没有在讲求颜色的，这样看起来就会比较单调一点。所以我们可以选取这边有一个叫做样式板，你可以选择颜色。虽然它有木纹啊，可是我觉得木纹好像感觉起来没有很好看。你可以选单色的哦，你可以重新把这一只板子重新上色哦，那感觉起来会比较好看一点哦，你的作业看起来会比较好看一点点哦。那比如说选其他颜色，你把它拖移过来，然后他问你仅选定的样式或是所有的，当然因为这2件是同样的，力感是2个是一样的，所以如果你2边要取同样的颜色，你就选所有视力，它2边要同时上色哦。如果你仅选的这个，它只有单边上色。好，那我们就记得把这个储存起来。好，那我们今天的作业就差不多到这个地方了。